我叫林彦洲，是个货真价实的富二代，但我爸一直教育我要低调。开学前，我那个不靠谱的哥哥用我账号在新生群发了句：咱们学校有停机坪吗？开直升飞机来能不能停？就这一句话，我成了全校的笑柄。开飞机？你咋不开航母呢？这届新生真能吹，建议直接保送精神病院。我本想息事宁人，可班长周恒盯上我了。这个全身假名牌的伪富二代，带着他的小团体，处处针对我霸占我的床位，往我床上倒水栽赃，甚至设计让我意外摔坏他6万的电脑。赔不起，穷鬼就别装逼啊！他晃着伪造的发票，要不你去借校园贷？最让我火大的是军训那天，我爸戴着安全帽来学校视察捐建的图书馆，周恒当众嘲笑：原来你爸就是个搬砖的农民工啊！全班哄堂大笑，连辅导员都跟着阴阳怪气。顾同学，做人要脚踏实地。他们不知道，那个农民工随手就给学校捐了8位数。我忍无可忍，开始反击，居然查出周恒竟是我家资助的贫困生，他5个姐姐都被他侵占了读书的权利，还被拿出去换彩礼钱，全被他拿来买假货充阔少。更恶心的是，他正计划逼我借高利贷，让我家破人亡。那就陪他玩玩。我雇了个演员扮白富美，让他沉迷温柔乡，疯狂借贷。当他欠下区区几十万时，他父母已经不堪重压，我安排他父母在奖学金典礼上当场揭穿他，跪求我父亲：林总，求您再帮帮我们家罗帅。